2022年10月24日到30日这周，乐朗星的日均观看是 2.4 万，阿杜游中国 2.5 万，李船长笔记 2.5 万。爱旅行的巧克力的日均观看是 2.6 万，卓越穷游记3万，穷游的年华 3.1 万。杨旭游记的日均观看是 3.1 万 ，Hunting Archer 是 3.2 万，冒险雷探长 3.4 万。旅行频道中的第15名，行迹旅途中，日均观看 3.5 万。第14名，邓小维，日均观看 3.8 万。第13名，1212房车，日均观看 3.9 万。